医生，哎呦，我操，怎么回头了？没事儿，哎，就这么他死了。哥们儿，还要死，还要死。OK 了，哥们儿，这把拿捏了，这礼物有点呆骚，有点怎么，真是他妈有点他妈呆骚。哎呀啊，哥们儿，你这是放闪现呢？这个干啥呢，哥们儿？我也看看呗，我尝一口咸蛋，尝一口，哎，尝一口，哎呀，不尝了，再也不尝了，哎操！不是哥们儿，是谁给你的勇气啊？你这么能装逼呀？你这么能装逼呀？别抢人头！我颇有。哎呀，好漂亮，云儿干得漂亮，哥们儿，等会儿我把这两个冰吃的，哥们儿，我马上咋的？就来陪你，我不陪了先。哎呦，先不陪了。